大家好，我是博思设计丁小美。我们今天要来分享 NIC 跟 STC 之间的声学换算公式。有门的墙要达到 NIC 30分贝，可以用这个公式将门和墙分别需要的 STC 分贝数计算出来。从这个公式，我们也可以看到 NIC 与这道有门的墙壁面积以及房间的吸音量都有关系。当然，这跟门有没有安装好也有极大的关系。再好的隔音门，如果安装的不好，隔音效果也会大打折扣。这个公式计算出的音期数值是在工程品质最完善的前提下所预测的结果。设计师设定 NIC 30分贝要求时，并非盲目分配玻璃隔间与门的 STC 值，而是一项精准的科学计算。博思设计参与了无数跨国企业在台湾的办公室装修工程，完美达成客户的托付。因此，博思设计有最完美的隔音对策及完美的工程能力，为您达成 NIC 30分贝的隔音目标。关注我们讨论更多的话题，我是博思设计的丁小美，我们下次见。